中央电台观众朋友，我们现在给大家继续现场直播。2015年亚洲乒乓球锦标赛最后一项冠军的争夺，就是女子双打冠军的争夺。由于昨天中国选手陈梦和朱雨玲在单打比赛过程中中途受伤，脚部崴伤，好像是左脚，包括髋关节，韧带拉伤，那么造成了临时退出比赛，这让朱雨玲呢也由此获得了女子单打的冠军，同时也造成了今天中国队朱雨玲和陈梦的退出，这样呢，朝鲜选手金惠星和李美英就顺利进入决赛，加上那个，现在大家看到的日本美少女伊藤美诚和平野美宇这对选手，他们是战胜了香港老将江华君和天雅娜之后而进入决赛。大家看到身穿黑色服装的是日本队。他是伊藤美诚和平野美宇，作为00后，这也是日本队的一个很重要的希望。日本队在2020年的东京奥运会，他们也希望呢，就是正在努力把乒乓球增加到5个项目，就是把混合双打或者世界混合团体赛，这提议的2个项目。但是如果能够实现的话，那么对日本队来讲，在东京奥运会可以说是他们的一个爆发点，他们的这些年龄的选手在那个时候正当年，现在每年据说增加了2000万人民币的预算，所以日本队呢有更多的机会参加世界各国的这个大赛的锻炼。同时像他们00后的选手，现在只有15、16岁，这个因此对他们来讲，这个今后的空间是非常大的。再加上像日本的女选手，像福原爱，像还有几个水平不错的，再加上这个年轻的，他们这个实力呢，还是到那个时候我们想也将是中国乒乓球队的一个非常重点的对手。另外看看朝鲜队，朝鲜队呢是金惠星和李美英。朝鲜队曾经呢，在世界上也是，这个一支强队。可能，岁数大点的人，都还记得。那么当时呢，是在1975年举行的第33届世界乒乓球锦标赛，朴英顺一鸣惊人，他拿到了女子单打的冠军，也为朝鲜队进入世界一流的强队奠定了基础。同时在接下来的一届比赛中的朴英顺又卫冕了女单的金牌，同时他和中国选手杨莹配对，中朝联合击败了中国选手张丽和葛新爱，那么他成功的捧起了破釜杯。另外就是在1991年第41届世界乒乓球锦标赛，朝鲜队和韩国队组成了韩朝联队，曾呢在89年亚洲杯击败了乔红的于顺福，在团体决赛中呢战胜了邓亚萍和高军，使中国队的世乒赛团体的九连冠的梦想落空了。另外呢，就是在2002年的这个釜山亚运会上，朝鲜队又爆冷了，击败了王楠和张怡宁领军的中国队，爆出一大冷门。所以朝鲜队也是后来呢一直他们参加比赛比较少，但是只要一出来还是对各队都形成了很大的威胁。釜山之后呢，朝鲜队的技术有所下滑，像他现在的这一批年轻的运动员水平还是相当不错的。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美少女伊藤美诚，她今年只有15岁，14岁，因为她是2001年出生的，但是呢已经取得了非常好的成绩，在2005年他4岁的时候就曾参加了这个2年级的小学生的比赛，然后在2014年的时候他是也就在去年13岁的时候就夺得了德国公开赛的女子双打的冠军。现在大家看到的是朝鲜队的2个选手，就是金惠星和李美英。
这是2015年亚洲乒乓球锦标赛的最后一块金牌的争夺。伊藤美诚和平野美宇，这对运动员呢也是他们日本队目前最强的一对双打。在2014年的德国公开赛是获得了冠军。朝鲜队的运动员他们练习非常刻苦，基本上呢和这个中国队的训练方法在很多程度上呢比较注意学习，而且经常到中国进行访问。但是呢他们参加国际比赛的机会往往呢比其他队要少一些。现在我们向大家介绍比赛情况。这也是2015年亚洲锦标赛最后一块金牌的争夺。现在伊藤美诚发成，现在日本队据了解就是国际乒联的主席前一段呢是会见了奥委会的主席，然后呢就提出了关于乒乓球想增加一项，也就是现在只有四项男子团体女子团体这个男子单打女子单打原来是男双女双，后来改成了男团女团，2008年奥运会，那现在提出来呢要增加一个混合双打。据了解呢现在有很多的人都提议正在朝这个方向努力但是呢同时也有人提出来，就是一个国家只能报四项的比赛，参与四项比赛，比如说即使是五项了那也只能参加四项现在也有不同的发表不同的观点，但是最终还要由日本组委会和国际奥委会来决定。第一局日本队表现的不太正常因为这队选手呢在前面的比赛中打得非常好。从第一局的情况来看呢日本队的这个美少女伊藤美诚和平野美宇发挥的不太正常，和前几天这个比赛特别是半决赛战胜江华君天雅娜这场球相比呢是表现的
不太好啊，有点失常。那可能还没有进入比赛的状态啊，毕竟呢，伊藤美诚只有14岁，还是小将。现在日本队，这个当2020年的奥运会确定以后呢，他们现在在乒乓球上这个投入的比较大，特别是从这个青少年抓起。而且无论是男子女子都下了很大的功夫在训练的方面呢，他们也学习中国队当时在1991年那时候这个开始起步就是由蔡振华从意大利回来以后接了总教练以后，那么首先从双打开始突破他们也是采取了这样的策略。那个时候我记得92年的时候就是王涛和李林首先获得了奥运会的混合双打的金牌。好，现在第二局比赛开始，平野美宇发球，在双打比赛里边更强调前三打因为接发球呢相对比较容易比单打，因为单打可以发到整个台面上，而双打只能发在斜线的一半，而且接发球的人就等在那儿，所以从发球来讲是没有优势的。日本队在第二局比赛中大家看到一开始就比较顺利，现在5-1领先。发现队今天金惠星和李美英由于在半决赛里对的是中国队陈梦和朱雨玲，由于陈梦受伤退出，所以他们没有消耗体力，直接就进入了决赛。日本队现在呢打得比较积极，首先上手然后形成主动相持。现在朝鲜队金惠星和李美英落后3-7。运气球。漂亮，这个反手打得非常有质量。
那到目前为止呢，中国队现在是已经获得了6枚金牌，那就是中国女子团体冠军、男子团体冠军、混合双打冠军是由樊振东和陈梦，女子单打冠军是朱以玲战胜了陈梦，男子双打冠军是许昕和樊振东，男子单打冠军是刚刚，那我们看到是樊振东啊战胜了许昕，获得了冠军。现在是最后一个冠军的产生，就是女子双打的冠军。这是在泰国的帕提亚举行。中国队现在在这个乒超联赛之后，啊，这是一个重要的赛事，然后接着，还是马上要大部分运动员呢要参加，在哈尔滨啊，也就是在黑龙江举行的，在黑龙江举行的这个全国锦标赛啊，10月5号就要比赛，所以对运动员们来讲节奏非常紧。接着呢，在10月份中旬。啊，还有世界杯，啊，应该在瑞典，啊，世界杯男子单打。由于没有中国队，今天，啊，这个日本队和朝鲜队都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朝鲜队的金惠星和李美英，啊，要比伊藤美诚和平野美宇啊，这对日本选手要大一些。漂亮！中央电视台啊，观众朋友，现在我们为大家现场直播的是第22届亚洲乒乓球锦标赛啊。这次比赛呢，也是历届比赛中奖金最高的一次啊，是总奖金30万美元啊。这个比赛是在泰国的帕提亚举行，目前中国队已经拿到了6项冠军，那就是男子团体冠军、女子团体冠军。啊，男子团体呢，分别的5个选手就是张继科、马龙、许昕、樊振东、方博。女子团体冠军分别是丁宁、刘诗雯、朱以玲、陈梦、木子。然后呢，还有混合双打的冠军樊振东和陈梦，女子单打的冠军朱以玲，男子双打的冠军许昕、樊振东，男子单打的冠军樊振东。所以樊振东在这次比赛中收获最大，他已经拿到了四个冠军，就是男子团体的冠军、混合双打的冠军、男子双打的冠军和男子单打的冠军。现在正在进行最后一项，就是女子双打冠军。伊藤美诚反手攻球出界，这样达到了9-9。对于14、15岁的运动员来讲，确实在这关头啊，紧要的关头，肯定心里会有所波动，这是很正常的。现在接发球的是伊藤美雄。11-10。啊，
朝鲜队这个金惠星和李美英的配合还是非常不错，在1-5落后的情况下最后经过顽强的努力又扭转了败局，目前呢是在1-0领先的情况下，第二局在落后的情况下又反败为胜，现在目前是2-0暂时领先。在这次女子双打的比赛中，中国队呢由于丁宁的这个弃权，所以这样刘诗雯呢这一对就不能打了。然后这个在昨天的单打比赛里边，由于陈梦在和朱雨玲争冠军的时候，这个有一个球难度比较大拼命的够的过程中脚部受伤，同时髋关节好像也拉伤这样造成了临时退出。然后朱雨玲呢就获得了女子单打的冠军，同时在今天的比赛中由于陈梦的受伤，所以中国队被迫退出。退出以后呢，就是金惠星和李美英这对朝鲜选手本来在半决赛要和中国队相遇，结果他们就获得了休整的机会，而直接进入决赛。伊藤美诚和平野美宇这对年轻的这个日本运动员，他们是战胜了中国香港的老将江华君和天亚娜而进入决赛。现在朝鲜队是2-0暂时领先。伊藤美诚呢今年只有14岁，他在2014年德国公开赛他们获得了女双的冠军，所以这对日本的这个少年应该说具有比较高的水平。但是今天在这个突如其来的这个过程中，本来呢应该正常是应该中国选手，但是由于陈梦的退出受伤退出直接面对这个朝鲜选手，所以其实本来是有了很大的一个机会，但这个时候呢往往在这个青少年的选手的这种心理上可能会引起一些变化因此今天他们的发挥我觉得呢和半决赛对江华君和天亚娜的发挥来比明显的呢就是发挥的不是很理想。所以在女子双打的比赛里这个发球和接发球然后呢在首先上手这几个环节上就显得更加重要。但是今天可以看到朝鲜的两个选手打得非常好特别是在这个前三板过渡以后形成相持的情况下他们两个的跑位和协调非常默契。刚才在前一场比赛中呢，中国选手许昕和樊振东在争夺男子单打冠军的时候就出现了一个特殊的局面，就是樊振东一上来3-0局数领先，结果被许昕连反三局，那么最后呢双方打到了决胜局，到最后时刻才见分晓，结果是樊振东这个战胜了许昕。在此之前呢两次亚洲杯的比赛2014-2015都是许昕战胜樊振东，所以樊振东这次可以说是亚锦赛收获最大的人，
他一共拿到了四个冠军，就是男子团体的冠军啊，然后呢拿到了混合双打的冠军，他和陈梦配，然后拿到男子双打的冠军，他和许昕配，然后男子单打的冠军，他战胜了许昕，拿了四个冠军。啊，今天的两个日本选手啊显得有点束手无策啊，就是漂亮啊，今天的失误率比较高。我想作为十几岁的运动员，这种心理上可能啊，在关键时候即将要见到冠军的时候，在重要的时刻啊，可能呢往往容易啊，可能容易出现点变化，影响技术的发挥。好的，啊，各位观众，啊，今天的这个女子双打的最后一块金牌的争夺，啊，目前呢，朝鲜队是占据了比较明显的优势，啊，因为他们的岁数呢，也比日本的这对选手啊要大个几岁，啊，日本选手伊藤美诚是2001年出生，今年只有14岁，啊，但是在一系列的重要比赛中，他们也取得了很多好成绩，包括2014年德国公开赛的女子双打的冠军。那么刚才在第二局是有机会的啊，结果是10-12啊，输给了朝鲜队啊，导致了0-3。在这场之前呢，许昕和樊振东的比赛也是樊振东3-0领先，最后被许昕连追三盘，连追三局打到了3-3。啊，我们看看日本这队啊，年轻的选手有没有机会？啊，第四局打到1-1。现在朝鲜队李敏英发球，伊藤美诚接发球。今天啊，这个左手运动员李敏英的表现非常不错啊，在很多关键时刻都是他啊得分。
现在伊藤美诚发球，今天齐启松和李美英的配合还是非常不错的，啊，两个人的沟通也比较顺畅，跑位啊也比较流畅。现在4-2，齐启松发球。那大家可以看到朝鲜的啦啦队啊也到了这个比赛的现场给他们鼓劲儿。双打比赛呢个人的能力很重要，但是两个人的这个配合就显得更加重要。朝鲜队今天在配合的默契上啊占据了优势，但是我还是感觉啊，这个日本队的这个运动员啊，可能年龄比较小啊，面对这个时候，心理状态啊，可能受到了一些影响，因为他们在，这个2014年德国公开赛能够获得女子双打的冠军啊，可见他们的实力还是相当强的。再加上他们又战胜了中国香港的江华君和天亚娜这对老道的双打，所以从今天这个决赛的发挥上啊，还是不太理想。漂亮，所以他这个左手李美英今天的表现啊可圈可点，他这有点女子技术男性化的特点啊，尤其是反手拉球，大家看这个反手发力拉啊非常漂亮。接发球吃发球了，这是朝鲜队如果能够取得这次的胜利啊，这对他们来讲又是一次崛起啊。我们知道在41届世界乒乓球锦标赛啊，当时是朝鲜和韩国联队啊，他们战胜了这个邓亚萍高军啊组成的中国队，那么拿到了冠军。那么在早在1975年的时候啊，朴云顺就两次拿世界冠军，当时还和中国选手杨莹配合拿到了一个双打的冠军。那么在2002年的釜山亚运会当时呢这个他们朝鲜女队啊是爆冷战胜了王楠和张怡宁领军的中国队。所以这次啊如果他们能够取得胜利的话，对朝鲜队来讲啊又是一次重新的振作。哦，擦边了。现在发球的是平野美宇，接发球的是李美英，形成相持，结果日本队击球出界啊，这样到了全场比赛的赛点。日本的两个小将啊，毕竟是十几岁啊，应该说啊今天的表现也还是可以的啊，因为这时候十几岁的运动员啊确实呢面对这样的大场面啊，心理上有所变化是可以理解。那么这时候朝鲜队大家看到金喜松和李美英就取得了这场比赛的胜利，为朝鲜队拿到了唯一的一枚亚洲乒乓球锦标赛女子双打的冠军。那么前面的6个冠军都是中国队获得。好，观众朋友，今天的2015年亚洲乒乓球锦标赛的现场直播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是由蔡萌解说的，谢谢各位收看，再见。
手ครับอีกสักครู่จะเป็นพิธีการมอบเหรียญขอทุกท่านกดร่วมกันแสดงความยินดีกับนักกีฬาครับ